伫咧遮嘛要来提醒乡亲落雨安全问题，亲像即个新港乡即2天累积的雨量到2号中昼为止，讲来达到380.5毫米。这场雨落了紧又搁急，雨水一时无法度消透。其中即个海尾川的地点，就伫咧溪底大排甲六股圳排水2条区域大排汇集的所在，庞大的水量直接是灌入去附近的面体内面，灌到讲淹到即个骹头污。庄头真侪所在嘛来有起封锁线，管制人车通行。济南气流发威，新港乡到2号中昼为止，这2天的雨水量已经来到380.5毫米。这波雨来了紧搁急，水未复排，新港海尾川4界传来淹水的灾情。溪地排水甲咱六股排水啊，咱这2条沟顶游的落雨落了伤大下，都导致咱这雨排袂出去。啊，搁有咱抽水站的部分有无？因为咱这可能设计了，原来小可有问题，伊无法度咱全量来甲咱抽水，造成咱即届路已经用淹到差不多淹到要无去啊安尼。新港代理乡长黄文婷2号上午也特别到六股抽水站视察情况。差不多到2米7的时候，伊即下就会自动抽。咱即摆因为要强制伊来抽，所以伊这2米2、2米3，咱就开始抽。啊，因为伊水位无够，所以排水的能力有限吼。啊，咱即届新港淹水，就是因为连续2、3天的落大雨吼。啊，咱请咱在当年去看在淹水的所在，拢是因为这个六股圳已经水满。啊，水满了，咱用抽水机甲抽嘛，无所在通排。因政府和公所这边拢有去现场去了解情形。新港和线西较无共的所在，就新港伊的迄水道，伊的水面拢满，所以无法度调度咱抽水机来抽水。当地民众表示，自从河波风台了后，就无淹甲遮尔严重。看到雨一直落，水沟的水一直涨起来，就赶紧摕砖仔角将门口围起来，避免水灌到厝内。黄建达村长指出，海尾川溪底大排甲六股圳排水的汇集处，所有中下游的水一概排到遮来，流量伤大，排洪长面伤细，所以水根本就消袂赴，才会造成即届遮尔严重的水灾。中华新闻叶phong武新港采访报道。